西兰花炒肉。猪里脊洗净切小片，放入生抽一勺，料酒一勺，淀粉一勺，拌匀腌制十分钟。西兰花切小朵洗净，姜蒜切末，红椒切条，放入西兰花焯水30秒，捞出沥干，油温烧至60热，放入肉片炒至变色，盛出待用。锅中留底油，爆香姜蒜末，放入西兰花红椒，翻炒20秒，放入肉片炒匀，加入生抽1勺，蚝油半勺，鸡精半勺，翻炒均匀即可。